在鄂西的深山中有一个清代庄园，这些百年历史的木质吊脚楼已经破败，整个庄园显得非常萧条。吊脚楼群中竟然还有一座精美的石雕古墓，守在旁边住着的是一位80多岁的老人，看起来形单影只。这到底是一座什么样的古墓？老人坚守的到底是谁的庄园呢？清代的民间墓能有多么的豪华，多么的精美，现在就带大家去看一看。大家好，我是囧叔，我现在在湖北利川的大山深处，在这个地方呢有一座非常漂亮的古墓。那咱们看一下周围的环境啊，这些老房子和木质的吊脚楼啊，都是原来墓主人他们家庄园的房产，就说明啊，当年这墓主人还是非常有实力的。只不过呢，现在这些房产已经不归属他们家族了。那现在呢，咱们就到了这一座墓的面前了啊，就在这里，咱们看看这座清代墓啊，有多么的精美，多么的豪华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非常的震撼？这只是这座墓的石墙和大门，就有如此繁复的雕刻。那这座墓的主人呢，叫做祝廷槐，这是他夫妇的一个合葬墓。这是一座清代典型的石围土种墓，墓冢的外围用石庭院围合，石院的大门看起来十分气派，顶部是圆形拱顶，两个天官浮雕的中央有紫微垣三个阴刻的大字。古代星象理论中，紫微垣是北天中宫，也就是天地的皇宫。清代以天地皇宫命名的民间墓葬实属少见，而墓中还有一些文字和诗文也相当不俗。下方门头两侧的浮雕寓意平安福禄和喜鹊登枝，中间还有三级拜台。门楣上的浮雕有官员、武将、仙人和当地人物，他们的头部已经被破坏，彩色颜料也大部分褪色。这只爬树的猴子寓意着封侯挂印。凤柱鸾翔丹穴地，神游仙卧白云天。这是一首很有意境的楹联，上联的凤柱鸾翔就是凤凰高飞的意思。山海经中有云，凤凰出自丹穴之山，凤柱鸾翔丹穴地，以为女子婚姻美满，后代飞黄腾达。两边的石墙有渔樵耕读祖图的浮雕，处处透露着主人的书卷之气。据说祝家是清初时从外地迁来，世代居住此地，因为做黄连的生意积累了大量财富，盖起了这座祝家庄园，成为了耕读世家。在这样家庭出生的祝廷槐自然文修武备，考取了功名，他正准备出外做官呢，跟随他的书童突然暴毙而亡。祝廷槐觉得兆头不好，思来想去啊，还是归隐田园，没有出事。去世后也就葬在了祝家庄园内。这门框一边浮雕着龙衔笔剑、玉佩蒲扇，一边浮雕凤雕乐器，大概就是期望祝家后人文武兼备、琴瑟和鸣、龙凤呈祥。我的天呀，幽冥界，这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双重檐木牌楼，这里呢是墓主人夫妻的墓碑，还有他的生平，而上面呢有三个大字“幽冥界”，用红色涂的大字，而且那上面啊还有石刻的门帘，表示呢从这里进去啊就进入了冥界。牌楼高5米，上面雕刻的内容也十分丰富。顶部正脊的螭尾和中间的人物浮雕都被破坏，横额有卷草纹和花卉的浮雕。幽冥界的石匾前罩上了一层蜘蛛网，守护的天官吕然微笑。双层檐翘角飞挑，横额每一面都刻满了浮雕。正面是民间故事，人物刻画的惟妙惟肖。八字墙上有二龙戏珠。碑的下方别出心裁地浮雕了一个香炉，左侧八字墙浮雕的是唐诗《清明》的场景，借问酒家何处有，牧童遥指杏花村。
墓碑顶部两侧是高浮雕的石狮子，中间是一个福字。墓碑显示，男主人叫祝廷怀，女主人为甘氏。墓碑雕刻于光绪19年，距今130年历史。碑中记载，祝廷怀共有妻妾3人，而且可能年轻貌美，以至于他修墓时还不大放心。右边八字墙不但有漂亮的雕刻，这儿还有一首非常有意思的诗：“美色人人爱，皇天不可欺。”我查了一下，这诗最早记录于古代的戏曲唱本，后两句被墓主人稍微改动了一下，改成了“我不淫人妇，谁敢淫我妻”。墓主人实在是太有个性了。墓冢就在碑楼的后面。上世纪90年代，一群盗贼将这座墓洗劫一空，连墓主人嘴里的珠宝都被掏了出来。被盗之前，墓中还燃有长明灯。这位老婆婆说，她曾从墓碑缝隙中亲眼见过燃烧的油灯。老婆婆就在墓旁居住，她居住的院子里还有一部分住家庄园的建筑，咱们去看看。这些吊脚楼就是庄园幸存下来的建筑。很难想象，经过一个多世纪，这些木质的房屋仍然坚强地挺立着。随处可见的石柱础虽然已经爬满青苔，但从它们精细的雕刻中，还可以一窥祝家当年雄厚的实力。您是多少代后人了？啊？您是多少代后人？哎。您是多少代了？您小。哎，奶奶的耳朵不太好使了。然后，只有我好像听奶奶刚才说呀，奶奶这个地方话我听不太懂，好像现在只有她一个人在这儿住。我们这三个人，我三个儿子。啊。一个奔着大金牌。您三个儿子是吧？哦。奔一个在荆州。有一个在荆州。哎。哦。一老幺在荆州去了。哦，在荆州去了。老大的在大金牌。老大在这儿。哎。哦，就离您不远是吧？老江。哦。哎。江苏街，江都培，啊，江都培，老大，哦，江都顺老二，江都正都是老三，哦，哎，我五个，一两个女儿，哦，您五个孩子，两个女儿，还有两个女儿，一个女儿在四川，一个女儿在土地，4年吧，哦，哟，那您孩子可不少啊，哎，那要是平常都回来，可够热闹的是吧？哎，嗯，在楼里，真好，真好，真好，哎。哎，奶奶有五个孩子，三个儿子，两个女儿。那现在虽然说冷清吧，但是如果孩子们都回来，那这个老房子一定是非常的热闹的，非常喜庆的啊。这位89岁的老人守着100多年的老宅和古墓居住，他的身体似乎不大硬朗，但性格很豁达。我们两个外地人来到这个偏僻的山村，他似乎毫不在意，心静如水。拍摄时就在一旁安静地看着，他似乎很想跟我们拉几句家常，可惜他的听力也不大好，我们也不大能懂他的方言。人老了都喜欢回忆过去，守着斑驳的古墓和老宅，回想往日的经历和人，或许是他打发时光的唯一消遣了吧。爱你苍老的脸上的